好，打扰你一下，感觉很眼熟哎，我们是不是见过？没有，不加过。不是加你微信啊，我就感觉特别眼熟。我给你拍过照片的，你忘了吗？啊？我觉得。哦，好想谈恋爱。我对他有点眼熟。你对他？你怎么可能对他啊？是湖滨银泰那一次。啊，对啊。是他吧？是他。对啊。我给你拍的呀，他都没来上班那会儿，是不是？这是我吗？这是我。他是我小弟，你这个人真的是。他是你小弟。啊、对，他是我小弟。你现在小弟要求都这么高吗？怎么了？我不配吗？是不是我不配？有点。今天是来干啥的呀？我今天过来买点东西。这么巧，拍几张好不好？我想跟他拍几张。你想跟他拍几张？拍什么？拍情侣照啊？啊？可以吗？你这个渣男，你看谁都可以，我跟你说，你看谁都可以。我们先给你单人拍，好不好？先给你单人拍。走，那你去拍几张吧。走，那边。辣妹应该怎么摆姿势拍照啊？腿一定要非常的修长，胯这个地方一定要，无论何时何地，对，一定要挺出去。如果有帽子就更好了，帽子一戴，哎，谁也不爱。好看啊，嗯，比上一次拍的好看，这个技术可以的。嗯，哦，好想谈恋爱，在夏天甜甜的恋爱。你可以跟他学技术，然后我下次找你拍，可以吗？你说什么？我听到了，你是说什么？你刚刚说你要他给你拍？我让他没有，我让他继续当你小弟，好好当你小弟。啊，这个就一定要洗耳恭听啊，这个是。一定要好好做我的小弟，以后绝对啊！哎呦我的妈！没毛病。诱惑挑战赛，你能坚持看到第几位？小心流鼻血哦！你背的光盖里，Give me the ratten, datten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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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! 酷吗？我给你看个更酷的。经典我不管，我就喜欢这一款。澎湃。第九位。我从来不敢给你任何诺言，只因为我知道我们太年轻。你追求。我的天哪。第八位。第七位。缘分让你我擦肩，没开口却有感觉，爱情最害怕犹豫，再回头只能怀念，寂寞因你而强烈，熬不过漫长午夜，天涯挡不住思念，渴望着他年他月再相见，到那天绝不再让你走过我身边，沉默的习惯愿为你改变。 Nice。 第六位。Hey boy Come on baby yeah
五位。让你我擦肩，没开口却有感觉，爱情最害怕犹豫，再回头只能怀念，寂寞因你而强烈，熬不过第四位。甜蜜地与爱人风里飞奔，高声欢呼你有情，不枉这心，一声你愿意，一声我愿意，惊天爱在梦遗憾，明月雾里照人，相爱相衬，林地对的恋人，增添性感，一些恋爱并行，多恋爱故事动人，划省了丝丝美感。让你我擦肩，没开口却有感觉，爱情最害怕犹豫。第三位。无人路上回望我，只因我的怪模样，无人谁能明白我，今天眼睛多雪亮，人是各有各理想，奔向目标不退让，用歌声用欢笑来博知音的赞赏，怀自信我永不怕夜航，刀困断我自弹自唱，掌声我向梦想旅程，震撼一切是狂想。第二位。口是心非，深情的承诺都随着西风飘飘远走，痴人梦话我钟情的寄托，就像枯萎凋零的花朵，星魂燎原我热情的眼眸，曾点亮最灿烂的天空，惊天霹雳绝情的放手，在我最需要你的时候。第一位。